这是恩恩，平常在家喜欢光着屁股。所有的卡通里，他最喜欢看《奇妙救援队》。妈妈做蛋糕时，他会盯着旋转的搅拌棒很久很久。恩恩有很多恐龙模型，这是他们排好队的样子。今天，恩该去上学了。恩觉得去上学不是件开心的事，因为上学的路上偶尔会有呼啸而过的鸣笛声。教室里吵闹的孩子，或是小林老师发脾气时大声的斥责，都会让恩手足无措。还有去外面跑跑，恩也不太喜欢。恩会在角落偷偷看其他孩子玩什么游戏。有时候恩会假装跟自己的影子牵手，他或许也想要有个朋友。今天学校里来了位新同学。自我介绍时，菲菲说：“我喜欢好吃的杯子蛋糕、纳尔麦调色板、十字镐，还有爸爸从其他国家带回来的纪念品。”恩第一次看过这么像大人的小孩。杯子蛋糕，我可以请他来家里吃蛋糕。恩恩开心地对自己说。恩给菲菲发了邀请函。菲菲收到了。好哦，礼拜天见。他们一起看奇妙救援队。他们分享彼此的收藏。真是好有趣的一天。假日分享的时候，菲菲分享了礼拜天她去恩家做客的经验，还有恩是怎么邀请她的，大家既惊讶又羡慕。出去跑跑时，
孩子们一反常态的聚集在一块儿，似乎是秘密的在计划着什么。当我们的朋友好吗？恩恩。